谢谢，感谢我们潇洒哥，谢谢潇洒哥，谢谢你，谢谢风和叔，谢谢三哥，谢谢乐乐，谢谢大家，你们是我的萌丹吗？是你们，你们是我的萌丹来拯救我的吗？我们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好不好，我们加油把赞点到10万好吗，家人们，我们现在9.4万了，我们加加油，我们点到10万赞好不好，可以吗？这是我的下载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继续给大家跳起来，想看继续看的话我们666扣起来，想看的我们继续666扣起来。你是尔康啊，你怎么是我的尔康了，不对，你怎么是紫薇的尔康，你是来找紫薇的吗？但紫薇现在不在我旁边，你要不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就变成紫薇了。好，我们再继续给大家跳下一支舞蹈，我们跳一支，我们跳一支当吧好不好，我们跳一支当吧，那是容嬷嬷，我这里有容嬷嬷，你害怕吗？是我的汗水啊，我热死了，我热死了，我得开封了，这会儿热了，这会儿热了。各位也不知道我的萌丹们是在哪里呢，是我的萌丹，你赶快扣个一来让我看一下，你们是，你们是专门来看我的吗？你们那大老远来见我一面。我这会儿在这播一会儿，我这会儿在这播一会儿，就是等一会儿可能就被皇上叫走了，你们要珍惜我哟。欢迎星空，你是我的萌丹吗，金山？你是我的萌丹吗？出现了，给我下流星雨啊！好，我们开始跳舞啊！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。当天地万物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不能和你分手，你的温柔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。当太阳不再上升的时候，当地球不再转动，当春夏秋冬不再变换，当花草树木全部凋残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散，不能和你分散，你的笑容是我今生最大的眷恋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唱，喜悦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
时候，当地球不再转动，当春夏秋冬不再变换，当花草树木全部凋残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散，不能和你分散。你的笑容是我今生最大的眷恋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送给菲菲香香，送给本公主的礼物，谢谢西元哥，谢谢难得一见哥，谢谢法哥，谢谢风和叔。哎，我们的那个金山哥呢？怎么不见了？谢谢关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远方的一位。能够召唤蝴蝶的西域的公主，我怕有些字不能说，所以咱们就这样子说好吧。我给你们坦白吧，其实我来到这里直播并不是我的本意，我没有办法违背我的父亲。虽然我人来到这里，到我的心没有来，他远在天山南边那个叫库车的地方。其实还能招蜜蜂，我蜜蜂好像招不了，蜜蜂招不了，蜜蜂招不了。有一位小姐姐连了我两次，咱们等会儿给她回忆一下哈，这样的。但是我们先还是再跳个舞，你们有什么想看的吗？你们有什么想看的舞蹈吗？可以告诉我哟。然后香香再给大家跳一支。蜜蜂照了要被蛰，招了要被蛰，不是照了。跳了三支舞了耶，对呀，还没跳完呢。感觉比当年的香妃漂亮是吗？我是晋升版的香妃，我是晋升版的香妃。招蜂引蝶，我刚刚招的蝶有没有看到啊？你们有没有看到我的蝶啊？有没有？欢迎用户96，有谁看见我的蝴蝶了吗？我刚刚招出来了，招在我的手指上面，有没有看到？有看到的给我看，给我打个看到了。
其实主播刚从隔壁组拍完来直播。我的蝴蝶不见了，蓝色的蝴蝶，对呀，蓝色的蝴蝶。你们有什么想看的舞蹈可以打在公屏上面哦，我们征求一下大家的意见好不好，征求一下大家的意见来。对呀，我刚拍完就来给你们直播了，播完之后我又得回去拍了，你们要珍惜哦。来，再给你们招一个哈，再给你们招一个，给你们招个蝴蝶。看到我的蝴蝶了吗？看到我的蝴蝶了吗？作伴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。白狐是吗？想看白狐是吗？好，能招大哥吗？我等会儿试一下能不能把门招出来哈，我等会儿试一下。来，我们再来挑一个，下一支舞蹈继续。你们想看白狐是吗？想看白狐是吗？白狐好，那咱们就跳个白狐。正好我一身白，欢迎我们陆毅哥，欢迎。那我们就跳一只白狐。来生来世还曾
只守候千年的湖，千年守候，千年无助。情到深处，看我用美丽为你起舞；爱到痛时，听我用歌声为你倾诉。寒窗苦读你悟，海誓山盟铭心刻骨。金榜花烛，却是天涯漫漫陌路殊途。多少春去春来，朝朝暮暮，生生世世都是你的湖。能不能让我为爱哭一哭？我还是千百年来不变的白狐。多少春去春来，生来世还做你的湖。多少春去春来，朝朝暮暮，来生来世还做你的湖。不见，你不要皱眉，你再皱眉我就要拿熨斗把你的眉头给你烫平了，留下来别走好吗？我还以为你化蝴蝶成灰了。哎呀，我歇一口气啊，家人们。这身穿的可热了，就是隐藏着闷蒸桑拿呢，我在蒸桑拿呢，等你烫平三个也躺平了，这穿，别用熨斗，劲儿小，得用烙铁。笑死我了，你们在逗我吧。家人们，我们歇一口气哈。我们第一次来直播间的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点关注，我们回个麦哈，我们正好休息一下回个麦，稍等一下。 Hello， 你刚刚是不是在那个，我一直在跳舞哦。那我现在给你玩才艺局，你会不会吐啊？我会吐，咱能玩其他的吗？可以，我们玩那个吧，我们给那个给榜上大哥请安加祝福语好不好？我不太会祝福语，就是比如说，就比如说哈，你们现在榜一，我看一下你们的 ZI 是吧，然后就说臣妾给 ZI 请安，祝 ZI 皇上万福金安，好，就请五个就好了。可以吧，然后我呢就是作为香妃来给你们家的，就比如说我说就给你们家皇上请安。好，那我们就这一把吗？对，就这一把。好，那闭麦了。好，欢迎我们一心皇上，不对，一心蒙丹。
今天有没有孔雀？我有有。我们等会儿跳，我们先把这个香妃的搞了之后，我等会儿跳。你想看是吗？没事，没关系，没问题。我等会儿换个衣服就可以跳了，一心哥。等一下哈，我戴个耳机。孔雀舞那必须有的，我昨天就是孔雀专场，你昨天没有来。我的萌蛋们，保护我！我的萌蛋们，保护我！皇上要把我抢走，你们要保护我的。对面皇上要来抢人了。我们点赞破百，萌蛋大队集合！我要招大哥了，像招蝴蝶一样招大哥。Money money money money， 招蝴蝶，然后再把大哥招出来。谢谢分享，感谢一剑，谢谢一剑萌蛋。不对哈，好像这个喊的有点怪怪的，要不叫剑萌蛋吧？哦，剑萌蛋不对呀，男萌蛋吧？我就喊一个字好了，我感觉喊四个字怎么怪怪的。谢谢大家的小礼物啊。我们带连夜火车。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问问皇上可以顶替不？我把我抢去吧。感谢我新萌蛋，谢谢你啊！感谢我一心萌蛋。我们还有一分钟，用飞机来接香妃也是特别到位的，比坐马好啊！坐飞机和保时捷比坐马好，我们就一起回去吧。对面这情况是会偷吗？有没有我们的那个啥过去侦探侦探？对面会不会偷塔呀？我们的这间谍组，快去间谍一下，快去！哦，感谢我一心萌蛋，这现在变成火箭接我了，谢谢我一心萌蛋！哎呀妈呀！这坐不过来呀，路途有点遥远呐、啊。欢迎峰哥。你看这萌蛋打的，让对面皇上措手不及呀、啊！谢我各位萌蛋。谢谢我一心哥，谢谢我难得哥，谢谢我西元哥，谢多多，谢名字，谢沙漠，谢樱花，谢婷宝，谢天晴，谢潇潇，谢谢。Hello， 洋洋。Hello。好，你现在能看到榜单吧？应该能看到哈。可以看到榜单。好，就是前五个就好了。前五个，前三个吧，前三个吧，
前三个吧。我怎么做？我怎么？就是，比如说你从后面走过来，然后你就拿个小卷，你说：“臣妾给一星皇上请安，一星皇上万福金安。”好，再来走一道。臣妾给难得皇上请安，祝难得皇上，怎么就是祝福语，就这样子。要一个人要祝福五个吗？五句？不，就三个人，一人一句。就这三个人，一人一句。对。OK。好，给你放个音乐，比较有那种气势。等一下，好，来了。臣妾。给一星皇上请安，哦，一星皇上请安，祝一星皇上万福金安。这个好，这个请安起得好，真的。好，继续，难得皇上。臣妾给难得皇上请安，祝皇上身体健康，身体健康。好，下一个是西元皇上。臣妾给西元皇上请安，祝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可以，好，辛苦了。哎，你这个长命百岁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那么多人玩，你的这个请的特别巴适啊，真的，特别像娘娘的声音，真的。啊，好，我们下次玩洋洋。嗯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来，我们给我们一星蒙丹跳一支孔雀舞。那么等我的婢女，不对，叫婢女，我的叫什么？我的丫鬟播一下，等我一下，我们跳孔雀舞好吗？稍等片刻。你放一首歌哈，放一首歌。哦，我来了，今天是小黄金，我把我的眼睛洗掉了，我没有眼睛呢。哎呀，是吧？我还是喜欢奥特曼，但是阿西一天都说我，他说我一天都穿奥特曼，他扣我工资。我跟你讲，穿这个黄焖鸡好热哦，还好最这两天成都降温了，不是那么热。哦，要给金山哥哥在哪里呀？快出来接生呐，金山哥哥。一星哥稍等一下哈啊，我们换个衣服。不是你想吗？现在是夏天，我这个是卫衣，想一下热不热吗？哎呀，哦，放歌哦，忘了，听个什么歌？滴滴滴滴答，嗨起来！宁可孤独也不违心，宁可浩瀚也不将就。心情不错，肯定不错呀。哎呀，今天早上差点没起来。对啊，朕来了，哥哥，快把你的灯牌亮一亮哟！你的灯牌都熄了，看嘛，换的好快哦！我的龙门阵都还没摆完，一星哥不要走，来了，孔雀舞来了。
아우 나야. 在梦里回到你身旁。